就简单，不用再录两次的。好，那我会通常两次录，我都会拿价格表，好，边讲这个，那有价格表可以看。好，那我们第一个讲的它是推荐。好，那推荐奖金是从25块美金到300块美金。嗯，好，那就是你假设这个套组它有分基础的基础套组，好，一个顶级套组，一年顶级一直到，一年这是一年顶级的，好，所以这个推荐奖金25块200这样，这个300块200，所以是25块到300块美金，不等。但是我们这个生意不是只有做台湾，这个是台湾的套装，好，所以假设在中国，啊，如果有的话，你明天放在美天那边，中国的一年顶级的，啊，然后放在美我们是2300块美金，中国进一年顶级的，它3000块美金加入，好，2万块人民币加入，他们就是讲说投资一家网店2万块人民币，那你推荐中国一年顶级的，它的推荐奖金是500块美金，对，很高。所以中国市场如果打进去不得了，500块美金。那这个收入是一次性的收入，那就是公司把那个要广告的费用，哦，要请林志玲代言，哦，请很多人要代言的费用，哦，他把它就由我们自己来代言，哦，等于这个代言费就是一次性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会从事这个行业，是因为想要有被动式的收入，要像那个收租公、收租婆，时间到钱就自动进来，被动式的现金流。所以我会今天会来从事这个行业，是因为后面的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奖金，那第二个奖金是消费分红。消费分红，没有称为积分，叫做积分奖金。等一下，再等一下，放着。积分奖金。好，这个就好像我们去 Seven 买东西，他会给你点数几点，那我们也是几点。好，那 Seven 几点是换公仔，哦，那刷卡几点，好，信用卡几点是换奖品，那我们的几点，我们几点是换美金，好，那这个就是持续性的收入。那你要可以消费分红，好，公司也给你一个条件。必须这样，左边跟右边各推荐一家网页。没有啊，他反正他就是一个。你左边、右边各推荐一家网页。一推荐，左边一家 A 网页，右边一个 B 网页，这样你就成为合格的网页。合格的网店，啊，自己是吗？那 A 网店，你推的这个 A 网店，他，啊，也想要分红嘛，他也想要消费分红，所以他也会左边推荐一个，右边推荐。B 网店也想分红，左边推荐一个，右边推荐。这个也想分红，左边推荐一个，右边一个。哦，每一个网店他就想要分红，所以组织就很自然会延伸开，会往下延伸。哦，每一个网店都想要分红，所以都会每个都会找两个就延伸。哦，所以他是往深的方向。它是往深的方向去延伸。好，那它是怎么来计算的？那它是分你的左营运区跟右边的营运区，左边的一条通路跟右边的一条通路，从 A 以下就是左边的整个全部累可以算积分，从右就是 B 的网店以下，所有产生的积分就是你右区的积分。好，那它是无限代累积。无限代累积可以计算，无限代累积延伸计算。好，那怎么来算？他自己会抓，一边有300，我们用积分来算，我们是用 CV 的300 CV 600，或者是600 CV 300 CV， 只要一边有300，一边有600，电脑自己会抓，自己会抓300 600 600 300，那就会产生一个奖金，叫做35块美金。叫返利，这个在我们叫返利。好，那这一个奖金是一个创新的奖金，这个是不同于你学过去所知道的传直销的这个奖金，它是一个创新的奖金。也就是说，以前我们开店，它当你铁门拉下来的时候，你的收入就不会进来。那这个奖金是我们是网路的店，所以网路店是24小时，
哦，是随时都可能会产生的积分。哦，你可能在睡觉的时候，你的组织在美国或在其他国家，它也会产生积分，所以你睡觉的时候也会有35块美金不断的掉下。嗯，好、哦。然后爸爸，那重点他看到这家公司太厉害，在全球可以全球连接。爸爸有载你回来吗？他可以做全球连线，现在可以连到总共可以连到88个国家。嗯，哦，可以业绩共享。贴心还在，自己坐车回来就好。他连礼拜五下去有没有玩？88家网店，好，那第88家最新才开始叫做贝里斯，哦，贝里斯这个国家，那坐山道，这个。88个国家是我看过现在所组织行销里面来讲最大最大，所以市场是最大的。嗯，好，那这个业绩共享，它就是假设说，哦，全球连线88个国家，我的朋友有可能是在马来西亚，朋友可能在韩国，朋友可能在加拿大，朋友是在美国，哦，所以会连接到不同的国家，哦，这样我在这三年时间，我就连接到14个国家地区。好，我可以赚到那14个国家的积分，好，得到这个奖金，我却不用缴到那14个国家的，我不用去缴那14个国家的税。好，那包含我们蒋老师，他已经连到我们台湾的第一家分店，蒋老师他已经连到50几个国家，好，所以他可以现在月入1000，哦，将近1000万，哦，他是因为他有来自50个国家的这个奖，这个分店的积分。嗯，好，那业绩可以共享。好，那我先推荐 A， 推荐 B 网店，我不可能只会推荐2家网店，我还会推荐第三家。那我推荐第三家怎样？我就会往下，哦，去帮助这个 B 网店，这是一个互助性。在传统的行业里面来讲，不太可能把我的业绩挂在我的其他的朋友的下面。那这个自助的好处，它有一个互助性，就是说我第三个我会往下丢，我会往下，我就一个互助。所以 B 如果是消费者，因为他看到一边有人在做，哦，一边有人在做，他产生了一边的积分。B 对 B 来讲，一边的积分，他可能会从消费者会变经营者。好，哦，那这就是所谓的业绩共享。好，哦，那假设一直连，哦，连到第100个人进来的时候，假设进来的是用这个套组进来是400分，这里有一个积分叫400分，这里进来这个套组是470B。那第99个人的右边也会增加400分，第98个右边也会增加400，97、96、95，一直到第一个都会用，就是每一个人都会产生，只要一个人这个人进来，所有他右边从第99一直到第一个，在他右边右区都会产生400分，这叫业绩共享。好，所以你要当第一个人还是当第99个人？好，所以我们怎么看这个制度，就是一定要先能够先不要后，因为在前面可以累积以后所有人，哦，不管是上面丢给你的，或是你开发出来的朋友再延伸出来的分数，哦，全部会跟你有关。哦，那我们是秒结周年，怎么来说秒结？因为我们这个是网路直接，哦，可以加盟的事业，网路直接付费加盟跟开连锁店，所以在网上我们直接批单。哦，当你信用卡过了，这个订单就成立，哦，所以当你的朋友进来之后，你用网路帮网就透过你的网站，哦，帮他订了这个哦批单，订了这个哦这个套组，你的推荐奖金下一秒就在你的网路办公室，就可以看到你的推荐奖金200块美金就跳出来，所以是秒结，但是他不会马上直接发给你，隔2周以后周每一周都发奖金，哦，秒结周年。那因为是无限代的计算，所以积分会到最后你发展越来越大，像我们的江老师他越来越大，不可能无限上纲，哦，没有办法无限上纲，他有一个一周给你最多的奖金，哦，所以他会给你一周最多750次的35块美金，因为我们是周里嘛，最多一周给你750次，哦，35块美金，相当于多少？80万的台币。那也就是一个月大概多少？320万台币。好，一周80万。嗯。
一个月320万，所以这个奖金的最高的最上限就是一个月320万。当一些传统的老板看到这个奖金的时候，哦，他就会吸引到他，一个月能够到320万。好，这跟市场是有关，因为我们的市场现在已经到88个国家，未来会有超过100多个国家，所以制度能够写到这么大，是因为跟我们的市场是有关。好，假设今天只能做台湾一个国家，告诉你这个制度一个月可以领到320万，是我的话，我不相信，我觉得只有台湾弹丸之地，我想应该没有人可以做得到。但是如果是88个国家，这是有可能。那我们的台湾的第一号蒋老师，就是连到50多个国家，所以他这个奖金他就是满的，他已经一周每周都会80万，他已经是封顶了，哦，他已经达到封顶，他只花了四年的时间，好，4年的时间他就封顶，没有正才开。好，那当然有超过的部分，750家，一周700、800次，多了50次，怎样会保留？这叫什么？积分永久保留不归零。所以你所努力的，不会公司不会把你吃掉，积分永久保留不归零。你只要每个月有重销多少？每个人的责任额就是67笔。67笔，就是我们的重销2800台币，67笔。你只要每个月有达到你的责任额67笔，2800。你就可以永远可以把你的积分，你可以领这个奖金，可以永远积分要保留不归零。不管你一个月是赚5000块、赚10000块、赚200万、赚1000万，你的责任额就是一个月2800。好，所以全球的一号现在一个月4000万，他也是一个月2800，他就可以领到4000万。那这个奖金最高就是320，这吸引的是传统行业的这个老板。那我们杰斯公司有很多是企业主，哦，是因为第三个奖金吸引到他，好，企业主，第三个奖金吸引的是企业主，所以你会问很多人为什么能上千万，就是靠第三个奖金，叫做七级的管理奖金，假设今天这个是你，啊，你推荐我，我就是怎样？我就是你的第一级网店。好，那我看懂了这个生意，就像我现在看懂，我会很努力去做。好，因为你推荐我，但是我看懂这个生意，我一个很努力。好，我一个月现在一个月可能有10万以上，假设10万，好，公司另外我赚的10万，公司另外提拨20%到30%，至少2万。好，你要不要聊？你只介绍我一次，但是我多努力的，公司另外再给你28%到30%。好，你要领吗？好，那我看到我的推荐人心仪姐，她现在一个月100万，所以我要朝她的目标前进。好，有一天我一个月也会100万。好，当我100万的时候，你一个月会20万。好，因为你只推荐我一次，我每次的35块美金，你就至少有20%，7块美金。因为你介绍对到一个对的人，我所有的我未来的努力全部跟你有关。所以当我能够领到320万的时候，你就最少20%是64万，因为你只推荐到对一个对的人。所以我们公司有人就是因为推荐到一个钻石，他就至少领这个奖金，只光领他的就领到64万。就是这个概念，你一生推荐对一次做对一件事情，你一辈子他所有的努力都跟你有关，这样子的生意。那今天你只会推荐我一个看懂的人吗？不会，你会先想要去找第二个、第三个。好，那公司也讲说，你要领取我的第一级网店，你也要贡献，好，你必须怎样直推大家网店。推八家网店，你可以领到2万的时候，你会去推？你会去推吗？不管这8家网店没有业绩的限制，没有时间限制，
全部用最基础的6900的进来都可以，只要你推了8家网店，哦，你可以一天达成，你可以一个月达成，你只要达到了，全部用6900的，没有业绩的限制，你只要达到了，就是我们公司的叫北税，你就可以领取我们公，你可以领取你资金。